著名舞蹈表演艺术家贾作光因病医治无效，于今天10:01在京逝世，享年93岁。贾作光也是中国现代民族民间舞的奠基创始人，北京舞蹈学院创始人。其早期作品《渔光曲》表现渔民痛苦打鱼生活，先后创作出《苏武牧羊》《少年骑手》《国魂》《鄂尔多斯》《古玩舞》《挤奶园舞》等流传甚广的作品。中国舞蹈家协会主席罗宾对记者说，贾作光逝世，我们行业最后一位国家承认的舞蹈大师没有了，是中国舞蹈界的巨大损失，也是当代舞蹈艺术的巨大损失。